主内各位弟兄姊妹平安，网上的各位朋友平安，我是王浩然王牧师，欢迎你来到浩然信仰与人生频道。那么呢，我现在要给大家朗读啊，我在读神学院的时候所创作的一集诵读诗歌。那么这集诵读诗歌呢，里面呢分着啊九个部分，九章或者说九首 ，OK， 长短是不一的。那么呢，这一集诵读诗歌呢，是受圣灵的感动所创作，也表达了我对神的爱。哎，还有呢，那么我觉着呢，最主要一件事情呢，我是通过诵读诗歌的形式来这个概括啊圣经的主要的核心的内容。OK， 让大家了解圣经啊，认识真神。那我在这里面呢，所谓我提到的上帝，这就是神。OK， 那么我们提到这个，对，我们提到的这个主，我们这里呢不仅仅是上帝和神，而且是高重侧重呢，在圣经里讲指的是什么呢？是指的是耶稣啊，指的耶稣真神啊，耶稣真。因为我们说这神呢是三位一体的神，圣父、圣子、圣灵，而圣子我们常常称为的主 ，OK， 就是他是主宰万有的，好不好？那么呢，如果这个颂主诗歌呢，如果这一首这一章呢比较长，我就单独给大家朗读。哎，如果呢这一部分呢比较短，那么就把它合在一起朗读。那么现在呢，我要给大家朗读这个第七部分，是主的医治，相对来说比较长，所以呢我要单独给大家朗读，希望你喜欢，好不好？那么这个呢，因为是主啊，耶稣啊，他不仅是啊拯救的主，而且是医治的主。那么这一部分呢，对啊各种这个身体不好啊、精神不愉快的啊各方面呢是有帮助的啊，希望你那个啊喜欢这部分哈。OK， 好，我们现在呢长话短说，就开始朗读啊颂主诗歌的第七部分，主的医治。主，你是最伟大的医生，没有病你不能预防。你是最伟大的医生，没有病你不知病因。你是最伟大的医生，没有病你不会诊断。你是最伟大的医生，没有病你不会医治。你医治胃病，你修复心病，你恢复创伤，你根除病因，你拯救灵魂，你使死复活，你告别死亡，你是医生的医生，你是真正的神医，你是永生之主。上面呢就是颂主诗歌的第七部分啊，第这个第七部分，主的医治，希望你喜欢。